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。唱歌上气不接下气，就好像你刚刚跑完800米唱歌一样，你累别人听着也累。那怎么解决呢？口鼻同时打开吸气，把肋骨腹部撑开，然后呢控制着气流慢慢的均匀呼出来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。徘徊着的在路上的，直到看见平凡。一般 b p k t 开头的字呢容易喷麦，这时候呢我们可以弱化声母强化韵母就可以解决。比如徘徊我们唱成徘徊，平凡我们唱成平凡。遇到容易喷麦的字眼，我们还可以把麦克风拿远一些些。徘徊着的在路上的，与其让你在我怀中枯萎，宁愿你犯错后悔。唱歌破音是因为你在唱高音的时候喉位不稳定，喉位过高就容易导致你的声音急卡破音。我们可以发 G 来稳定喉头，用 G 母音来唱一遍旋律。 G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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与其让你在我怀中枯萎，宁愿你犯错后悔。关注我，学习更多唱歌技巧。